么笑话？大象怎么放去冰箱里面？大象怎么放进冰箱里面？我想想哦。我知道了，把大象切一切，就可以放进去冰箱里面啦，对不对？不对。对，那是什么？你告诉我好了。一，把冰箱门打开；二，把大象放进去；三，把门关起来。这样子哦，所以要简单一点就对，不要想太多就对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再问你第二个问题哦。好啊，你问吧。长颈鹿要怎么放去冰箱里面？长颈鹿要怎么放进冰箱？我知道了。一，把冰箱门打开；二，把长颈鹿放进去；三，把门关起来，对不对？那你告诉我是什么好了？一，把冰箱门打开；二，把大象拿出来；三，把长颈鹿放进去；四，把冰箱门关起来。这么简单哦。哦，好。那我再问你第三个问题喽。好啊，你问吧。花蜜要怎么放进冰箱里面呢？猫咪要怎么放进冰箱里面？我不知道哎，你告诉我好了。一，把上面的冰箱门打开；二，把猫咪放进去；三，把门关起来。那我再问你第四个问题哟。好，你问吧。欢乐之王是只要拍拍券，有的动物不敢来，就是哪一只呢？我想不到哎，